Hello，大家好。那这门课是陈天福老师，交大陈天福老师的嵌入式系统，设计概论与实作。那我是助教刘亮谷。好，我们这门课是礼拜三的课嘛，然后刚好遇到就是幸运的礼拜三，这学期的礼拜三从期初就被连放2周，好，所以变成我们要用拍影片的方式来跟大家勾述一遍。课堂的规定，然后以及讲解一下作业。那先看一下课程的首页。理论上来说，不管你是一开始就选课或是加选的同学，应该都会看到这2个公告，然后也会收到就是相同的信件通知你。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先看 Week One 好了，把 Week One 也讲一下。那当然啦，刚才课程纲要我没有讲解，是因为我们到时候课堂会把这学期要讲上的东西，在课堂讲解。对，那然后当然不外乎就是什么是嵌入式系统啊，然后还有现在嵌入式系统会面临哪些问题，跟这些问题的 solution 是什么。那这个课程公告第一，这是第二周，第一周的课程公告，其实我放大一下。好，第一周的课程公告其实就是，我们到时候就是礼拜三的中午开始上课，然后是在二楼的硬体教室，就是新 deploy 完的那三间的最前面那间来上课。那当然那间是不可以吃东西的，所以这个时间当然就比较尴尬，可能同学要先。早一点吃个东西，或是买个小木屋先吃饱，这样再来上课。那间教室虽然空间很大，可是其实座位是蛮少的，所以建议同学可以早一点来抢位置。不然的话，可能就要自己到隔壁教室搬椅子过来。好，那当然嵌入式系统不外乎就是一个软硬整合的重要课程。好，我不知道。大家之前有没有修过一些计算机组织的课程？可是不管在这堂课的话，就是要请同学先去看计算机组织，而且等下作业也会跟这部分有很高的相关。好，再来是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有实验课，就其实很紧凑。这堂课 loading 不算是很轻松这样，因为每个礼拜都有一个实验，甚至可能有时候还会再加一个。homework，所以就变成一个实验加一个 homework，会有2个 loading 这样。那就是实验的话，实验的时候是以2人1组，那 homework 就是以1人1组为，就是基本上是1人1组。好，所以同学如果已经有找好组别的话，可以到这个表单上面去把就是做登记这样。看到目前是只有10组，就是20个人有做登记。好，所以如果没有找到同学的人，可以利用下周上课时间，好好物色一下自己的伙伴。好，再来就是我们其实第一周就有作业。好，那第一周的作业非常简单，你看一下。好，你可以看一下，他第一周作业应该是所有18周里面最容易的，也不要说18周啊，可能是你大学4年来写过最容易的一次作业，就是请你填一份表单。你填完第一周作业就算通过了，那可是我发现其实到现在也只有30个人有填写这个表单，那我们选课人数现在看到是应该有45个人，所以说可能到选课截止前，就选课截止之后还没有填写表单的同学，可能你要考虑一下是不是适合修这门课，因为。接下来功课可能就没有那么容易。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所有的公告啊，其实就是会在2个地方，一个是就是一三上面会公布，再来就是我们的课程讨论区，我们点到课程讨论区的部分，可以看到这是我们的课程讨论区，使用的是 HackND 的系统。好，那如果你不会用 HackND 的话，其实很容易，你就 Google 打 HackND。HackND，然后
前面是它的官方网站，那你想说你要看教学嘛？点个影片好了，现在最流行就是看 YouTube 影片。第一个，你就随便一个 link 点下去，第一个好，好了。大家好，我是流量谷。这声音好熟悉，没关系，你就随便点个影片，然后它就会教你怎么，就是教你怎么用 HackMD。那很简单，它就是一个 Markdown 的语法，我相信大部分人也都经常在使用了。好，那赶快回到我们课程讨论区。好，课程讨论区的话，你可以看到它的就是格式是长这样，左边会有那个 bookmark，那就会放上每个礼拜该做的 lab 以及公告的 homework，还有那个同学们可以讨论的讨论区的部分。那只要点选这个箭头，就可以把 bookmark 收起来。那如果你发现这个页面有刊物，或是你想要在讨论区问问题的话，你就点选右上的这支笔。就可以进到那个编辑模式。那编辑模式这边就是用 Markdown 的语法，对对对，然后再把它打出来。好，所以大概是这样使用。那前面这边我其实都讲 EC22，就是二楼硬体实验室最前面的那间。好，当然你这个应该说下个礼拜3月7号你就要带好你的 USB 传输线，就你平常 Android 手机的充电线。以及一张 micro 的 SD 卡，那至少是8G 啦。对，那怎么讲？你如果用大一点，应该理论上来说是没有什么问题。可是你不要太用太大了。对，再来就是你可能需要自备转接卡或者读卡机，还有这两个东西，一个是面包板，一个是就是单芯线杜邦线。这两个是应该说单芯线杜邦线是用来做跳线用的。就是你面包板上也要做跳线的时候使用的。那为什么我这边还是 TBA 呢？原因是怕有同学可能很兴奋买的，可是最后写完这份作业就不想再修这门课了。对对对，这样就好像有点浪费，所以我们就等到时候下礼拜再公布。如果有同学写完作业不想修，那也不会浪费这个钱。那理论上来说，下面的东西哦，这个我要讲一下，就是我们课程啊，课程使用的就你写的技术文件。请都采用繁体中文，或者是你要用英文，就是你不是用繁体中文就用英文，那就我们在课堂不要看到什么内存啊，然后什么软件啊、硬件啊什么的，对对对，请你使用繁体中文。好，那分组表刚才有讲过哦，讨论区的话，刚才是左边这个连结，那你如果有问题的话，就请你上讨论区去发问，然后。当然，助教可能，助教不会去回答你的问题。回答你问题的是你周遭的同学们。对，那同学如果有负责回答问题的话，我们会帮你加分。好，那助教什么时候会去回答问题？就只有是跟一些就是规定相关的疑问的时候，我们会去做解答。那如果是一些技术相关的，就让同学们互相来讨论。我们认为这才是就是。一个良好的学习方式啊，就是互相学习这样。好，大概规定的话，我们讲到这边，那我们赶快来看一下，就是第二周 week two 的 homework。好，那你看到 week two 一点开，它就是一个红色的提醒你，你记得3月7号的时候，请先把这些东西，就是 Raspberry 准备要用的东西，先准备好。然后放在你的自己的 USB drive 或是之类的那个装饰上面，这样我们才会比较方便做实验。大家也可以赶快做完，赶快离开这样。那当然你要带你的卡跟你的线，刚刚有讲过了。好，所以这个礼拜啊，怎么讲？我刚才说第一周作业是表单嘛，那。表单里面有一题很有趣，就是想问一下大家以前修过什么样的课？大部分的人都修过程式设计，然后当然有些人没有修过计算机组织啊、作业系统、微处理器，没有关系。我们来看另外一个问题，这个问题会取决于就是我们怎么设计作业啊，就是大家要花多少时间在这个课程里面。可以发现说，其实有一半的同学是希望在6个小时以内。可以完成作业，因为可能大家还有修很多课嘛，那没有问题，这个我们助教有听到，
所以我们设计作业呢，其实理论上就是用这种一个礼拜6小时以内。就假如你今天又修过计算机组织啊，然后作业系统、微处理器、程式设计，哎，都修过，而且不是那种有修跟没修一样，就是真的，哎，我很厉害这样。那你保证你可以在3个小时内做完作业，然后轻松 pass，就是轻松 pass 这样。好，反过来说，如果你今天我计算机组织没有学过，或者说我有学过，可是我也不太懂，然后作业系统什么我也都一样，我只修过程式设计，那我们也会让你在6个小时之内，就只要你会写程式，你一样可以在6个小时之内完成一周的任务。那，当然前提是你要会写程式啊，不是说有修跟没修一样。对对对，好，回到，所以刚才讲了就是。作业的难易度方面大概是这样，不过比较特别的是，可能大家会想一下，就是就过去啊，可能大家在修程式设计的时候，不知道大家修程式设计是比较注重哪一方面，是注重 coding style 程式的可读性，就是软体工程，还是说比较注重一些功能上的开发，做某些功能，然后使用 system code 之类的。还是说是有在注重说，你写出来的这个程式效能如何？我相信效能这件事情可能是比较少课程中会强调的，或者说可能因为时间不太够，没有时间强调，就是同学可能啊怎么办？作业 deadline 快到，我赶快把功能刻好，然后不要 demo 的时候变实体就可以，对不对？可是效能这个问题啊，其实在嵌入式系统是很重要的，就是你想想看嘛，我偷看一下好了，偷看一下，这是我的电脑，然后，我想想看，稍微偷看一下我的 CPU，你可以看到我的 CPU 是那个第三代，就是 i 第三代的 i5，而且还是那种 low power 的，所以只有 2.5GHz。你可以想一下，我的电脑是第三代都还有 2.5GHz。可是你在嵌入式系统上面啊，其实经常可能就几百 MHz 或几十 MHz 这样的时脉频率。怎么讲呢？就是你想想看，一只程式跑不快，最快的解决方式是什么？大家会说，那我就换一台电脑。可是你在嵌入式系统没办法做这件事，你知道吗？所以变成说，你怎么优化你的程式，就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再来第二件事就是，你可以看到我这边 L1 的 cache。不管 iCache、dCache，我都有32K，然后再往下的话，刚才更大，像我的 LLC 有到 3M，那同学电脑应该也是都是这样。可是你在嵌入式系统的话，可能就只有几 K，就你整个容量就只有几 KB 这样。那你只有几 KB 的话，你变成你要怎么 downsize 你的程式，然后让你的程式可以塞进去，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了。对对对，所以这都是嵌入式系统跟其他。程式设计课程不太一样，比较需要考虑的部分，就等于说我们可能没有一些很新颖的功能，可是算是怎么讲，重刻一次轮子，但是就因为这样，变成你要复习一些，就是你的基础知识就变得很重要，然后基础的工具的熟练度也很重要，对，所以我们这个第一份作业其实就是要让大家复习一下，一些基础的工具，还有一些。基础知识的部分，好，那所以说，如果到这边就等一下我等一下讲解之后，可能有同学觉得，我这个好像这些东西都不太懂，我会建议可能下周的时候来找我们助教讨论一下，看看同学是否适合修这门课这样，不然因为18周的时间还蛮长的，不要浪费同学的时间，这样对大家都比较好，好。所以说，这周的重点就是刚才讲的比较像是复习类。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作业就是我们有准备一只程式，那这只程式在 GitHub 上面，所以就请同学用自己的 GitHub 账号去这个 link 去把它 fork 下来，然后 fork 到自己的 repo 之后做开发。那要开发什么东西呢？其实这只程式很简单，它就是练习 perf。什么是 perf？好，这是个好问题。我们看下面的 link。先不要看 link 好了。这个东西我觉得我一定要特别讲一下。你如果在 Google 打 perf，
你连 Linux 都不用打，你打 perf 就可以找到一个繁体中文的网站。对对对，这是在我们做资工，就是资工领域或是一些科技领域很少看到，就是你打一个技术的关键字，可以找到繁体中文的网站。对对，我就认为这个非常的难得，一定要拿来，一定要把这份教材拿来使用。这是我们以前那个一起编辑的教材。那当然，这份教材也有一些缺点，就是它里面有些刊物的地方，我还没有时间去改它。我想想看，因为我怎么讲，我觉得这份教材很重要，所以一直找不到合适的修文，就是就是修合适的用词去修改这些刊物的地方。好，那所以第一份就是这个作业的那个第一个要求，就是请大家去练习使用 perf。那这边其实写得很详细，就是他有教你怎么安装 perf，然后安装完之后，你可以下一些指令，例如 perf top。那他也有跟你说，你下 perf top 应该会看到怎样的 error message。那这个原因是什么？怎么解决？那解决之后呢？它有一些范例程式，请你全部都照着跑一遍，就是把这些程式都跑一遍。那当然，这边有一些perf 的原理，你也把它看一看。那这些做完之后，应该说你边做就要边做笔记。那笔记的方式是怎么样呢？就是你一样在这边，就是在 HackMD 建立一个新的页面。这边就是你要建立一个新的页面，我看看啊，好，没关系，反正你建立新的页面之后，用同样的格式在下面写上你的名字，然后开发记录就是你的笔记的 link，然后 GitHub 就是你刚才 fork 过去的那个你自己的 repo。好，那听到这边如果我讲太快的话，可以点一下这个连结，就是 GNU Linux 的开发工具。好，这个是黄俊勋老师，就是 Joseph 他的教材，我借他来使用一下，因为我觉得这边编辑的太好了。这是我学妹编辑的，她叫 Vivian，她叫 Vivian，这是我学妹，很可爱的一个女孩子。好，那刚才讲的 perf 啊，这应该说我自己也没有在虚拟机上使用过 perf，不过理论上。哎，不要说理由，就事实上就是你在虚拟机上用 perf 的话，它一定会不准，因为你想想看，perf 它原理是，来，刚才 Google 的这个，除了第一个页面很值得就是阅读以外，这个第三个 link，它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资料，应该要好好研读一下。它这份资料就是第一份资料比较像是告诉你 perf 怎么使用。然后第三份资料是告诉你 perf 的原理以及它怎么做量测。好，perf 的原理其实它是用硬体，就是一个叫 PMU 的硬体，就是 performance，PMU，我看看，这边 performance monitor unit。好，它是用硬体去做记录，那 perf 只是负责去把它硬体里面的 register 值给读出来而已。对对对，所以说你如果用虚拟机的话，它不会准。是很正常的，因为它首先它甚至可能没办法使用 perf，因为它没有足够的权限去读取那些PNU 上的 register，所以我们会建议，请你不管用什么环境，尽量使用实体机。哎，那你说你的电脑不想灌，你也可以找小板子，就是像 Raspberry Pi 之类的板子来灌Linux system，用 Lin 就是用实体机来跑这次的作业，所以作业要求第一点其实也讲得很清楚，我们不限制你实验环境，但是你在开发记录中你要标示出来，就像我刚才有下 LSCPU 嘛，那或是你就下个 cat，就是你把 pork 下面 CPU inform 给 cat 出来，那就要把它列出来，让我们知道，哎，你是怎样的环境，对对对，那你用虚拟机的话，反而有时候应该说你反而制造自己的困扰啊，因为我们会要你自己去解释自己的这个数值是为什么是这样，那你虚拟机就变成你没办法解释，对，或者是解释的不清不楚，那就不会通过这次的检核这样。所以第一个部分就是请你去把那个 perf 的参考资料
这边有讲，请阅读，我把它放大一下，请你阅读 PERF 的参考资料，然后记录下它的原理以及你自己的实验，就是把它全部跑过一次。好，那再来第二点就是我们一直强调计算机组织。那计算机组织当然大家都不会忘记白算盘数嘛，像这版是应该是第五版的封面，对，第五版的封面白算盘数。那要叫你全部读完，我相信的是不太可能的，至少在一个礼拜内不太可能。对对对，所以我们先抓一下重点，请同学去看一下，就是 cache 的部分，5.3节 basic of cache，然后一样，阅读这张之后做笔记，一样做笔记之后抄着，不是说抄，就是记录在你自己的开发笔记之中。那当然有几个方向你可能要注意一下，就是为什么要 cache？ 你用 cache 真的会比较快吗？你想想看，什么时候你有 cache 反而会比没有 cache 更慢？那再来是你的 cache 的 placement policy 是怎样？那不同的 policy 会有怎么样的差异？那当然就是你的 cache miss 会有怎样的影响？那 cache miss 高于多少的时候，你不如没有 cache 比较好？我把答案讲出来，好，没关系，就是大概这样，你去研读它，然后把它做笔记记录下来。好，然后再来是刚才讲那么多，都还没看到这只程式，对不对？你把它 clone 下来之后，你说 clone 是什么？好，那 clone 不知道的话，一样回到这份，就是刚才 GNU Linux Tool 的这边有熟悉 Git。理论上来说，Git 应该是程式设计要学的啊，不过如果没有学的话，没关系，就看一下吧。然后前面其实都还好，SS 就是 Psyche 的那边都还好，主要用的是这边，你就去先 fork 哦。我来讲解一次好了。你在你自己的这个 NCTU Arc 这边按下 fork 之后，它会跑到你自己的 repo 里面。那你把你的 repo 的这个 link copy 起来之后，到你自己的 terminal，你就下 git clone，然后打上这个 link，按 enter，它就会把程式码都 down 下来。那当然，git 学问博大精深，那我们今天就可能没有时间讲解。那对对对，git，你把 clone 下来之后，我们来稍微跑一下。那我已经 clone 下来了，你可以看到里面目录差不多就长这样，就是有。放大一下，为什么不能放大？有，放大。你就看到，其实就是一个 main 点 C，然后就是标准的 C 程式，有一个 main 点 C，然后有一些那个 function library 跟一个 make file，所以你就直接下 make，把它编起来就对了。编起来之后就会产生一个metric 跟 py，那你就用刚才练习的 perf 去实做看看，用在这两个程式上。看看有什么样的效果。其实这两只程式就是刚才你程式，就是你刚才那个什么，参考资料里面的程式啊，我只是把它抠下来做一点修改，让它比较好执行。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Matrix 好了，稍微偷看一下程式码，看一下程式码比较清醒一点。现在是5:56。早上5:56，好，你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很简单的 row major color major 的那个 array 做加加。好，那如果我们跑一下那个 perf state 的话，因为我先把它抄好了，我懒得打。那你用 perf state 的话，或是你下那个 make cache test，我其实写好了。那你这样下的话，你就可以看到，它的那个cache miss 有34.77%。好，那怎么样可以降低它的 cache miss？其实这还蛮直观的嘛，就是一个 raw major color major 的问题。所以你只要这边稍微做个修改，这边稍微做个修改。不好意思。错，就是这边
稍微就做个修改，AR AY 有点晃神了，你就稍微修改之后，然后我们再测一次它的 catch，你就看一下它会有怎么样的差异。那一样你就重现我这个实验，然后把它记录下来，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它可能会降低，那甚至会不会有可能升高之类的，请你试着跑跑看。那一样拍的话，刚才你应该已经练习过了，所以我们这边来试试看。你就执行一个拍，然后用 perf top 好了，perf top 应该要开始读 perf top，然后减 p 嘛，减 p 是 process ID，process ID，然后它需要你打密码，你就可以看到perf top。它还在跑，因为它还没抓到 ID 吧。好，它就出来了，你就可以看到，你的 bottleneck，你的 hotspot 是在哪里？哦，就是这个 computer 拍的程式。那同样，请你去重现这个实验，然后你也可以写自己的实验，看，写自己的实验，或是拿你过去的程式来测测看，哪边是你的 bottleneck 这样。所以说这个是重现实验的部分。那当然，你会发现里面有一个比较奇怪的地方，是有一个 branch 点 c。我们来看一下 branch 点 c 好了。branch 点 c 其实就是一只 merge sort 的程式。那这只 merge sort 呢，目前不会动，请你把它加进 main 里面，让它可以动起来。好，那再来，请你讨论一下说这只merge sort 呢，怎么样可以让它 branch predictor 变得更好？那你怎么知道它的 branch 好不好？一样，请你去 perf 里面自己去找一下怎么测 branch。好，那再来是，请你自己改善这只 branch 的branch 点 c，让它可以有更好的效能。那提示的部分就是，请你看它的 while。这段 while 里面怎么去把它做改写，然后让它有更好的 branch predictor。好，提示讲到这边，我想一下有没有什么没有讲到的。好，听到这边感觉很简单，可是，我有做小更改，所以理论上来说，你们 clone 下来的程式 make 后是不会动的。对，所以你要自己去修改 makefile，然后makefile 修改完之后，你可能会要把你的程式给 push 回那个你自己的 repo 的时候，你又会发现，好像 push 不上去，因为你在 make 的时候，哦，不好意思，你在 make 的时候，我们就已经有把 hook 给加进去了，所以变成你如果你的 commit message 不对，或是你的 coding style 不对，那它就会不让你做 commit。所以甚至可能最难的是你要怎么把程式 push 回去，倒不是怎么写程式。这件事其实是很重要的，因为对软体工程来说，你没有良好的开发习惯，没有一致的那个 coding style，那是很难合作的，你很难想象。像你每天使用的 Facebook 好了，你每天用 Facebook，然后每个 Facebook 工程师都用自己特有的 coding style，那他们要怎么合作？这个是天方夜谭。对，所以我们要在这堂课强调这些东西。那请大家就是练习一下。好，再来有两份笔记，就是刚才基础算盘书，我们有提示说你就先去看 memory hierarchy 的地方。那如果你要看整份呢，就是你整本一定看不完，所以我们这边有个简易版，就是90分钟，让你看现代处理器。那这份笔记其实很棒啊，然后它有点像说故事的性质，就是跟你讲一下，像是 ILP 啊，Instruction Level Pipeline，像你为什么要 pipeline？对，pipeline 的话真的会变好吗？对，那它用讲有点像讲故事的方式，像是一开始是。没有 pipeline 的话，那状况可能是这样。那你有 pipeline 之后，你可能，就是你的那个这边，你的 CPI 可能会变小，
那可是你，我希望同学一样，这边看完之后做笔记，想一下说什么时候你用 Pipeline 可能是好的。那如果它 store 的话会怎么样，对不对？你本来可能它是四级的 Pipeline 嘛，啊，这边五级的 Pipeline 好了，那你假如是五秒、五秒、十秒、五秒、五秒，那你一开始就是只有没有 Pipeline 的情况，它可能只要三十个 cycle 就可以做完这五个 instruction。可是你用 pipeline 是不是就要迁就最后一个那个最慢的，可能就是那个 allocation execution 的地方，就变成你五个 stay 都要是10个 cycle，那就变50个 cycle 这样。对，那请你稍微探讨一下，复习一下这些问题。然后哦，他有讲 super 就是 super pipeline 啊，现在都很深这样，然后举了一些例子。那当然也有，super scalar 的问题。对，那 super scalar 它就让你看说你今天那个 ILP 哦，ILP 又变得更强了。像现在 ILP 应该是三个嘛，就是你那个同时可以处理三个 instruction。那有点像讲故事的性质，对对对。那当然有那个 ILP 是做 L 那个 very large instruction with，对的，超长指令集。那这个应该是大家都比较清楚的部分，还有就是不同的 instruction 啊，它的 latency 不一样啊，乘法的话就比较花时间，所以通常在嵌入式系统里面会用一些 bitwise 的 operation 去取代乘法，让它可以有更好的效能，或是一些atomic 的 instruction，就是一个就是单一 cycle 可以做完不被干扰的那个 instruction。那 branch predictor，我个人认为它那个 branch predictor 这边比较简略。那比较简略就是说，真的还蛮故事性质的，对。因为大家最常见就是一个 bit 两个 b 嘛，那一个 bit 两 b 之后就是有一些 correlation 的，correlation predictor，对对对，看一下，偷看一下图片。对啊，它就是一些用一 b 两 b 是用自己的结果去做 predict 嘛。那在一边 correlation 的话，就是还看别人的那个 branch 结果来判断自己要去哪一个位置。对，这是 branch predictor 一些比较深入的地方。可是这边其实比较少讲。那它当然是有讲一些像哦，就是 branch predictor 的会有 penalty 啊。因为现在 pipeline 很深嘛，那你只要猜错的话，你可能就会 lose 掉很多 cycle。那一样，predictor 的那个 eliminating，然后 OOO 很经典。可是，事实上 OOO 在现代处理器中已经非常复杂了，然后变成说很难找到相关的资料，把这段讲得很清楚。怎么讲？就是你 out of order 嘛，你 out of order 每个处理器都有不一样，甚至可能还会有问题，像 spectrum 啊之类的。然后时间有点久了，我稍微加快一下，看一下 catch 的部分，因为 catch 算是我们接下来几周会比较强调的主题。那哦，Cindy 就是刚才讲到 ILP 吧，那当然 data level 的 parameterization 也很重要。那你 Cindy 虽然那个什么算盘书有提到 Cindy，可是真的没有很详细的做介绍。应该说大家学过 Cindy，可是很少人真的写过 Cindy 程式。那我们接下来几周也会带大家写一下 Cindy 的程式怎么写。那 Cindy 就是你同样一个 instruction 嘛，single instruction，然后怎么处理多笔 data，像你这边全部都是做加法，然后可是它却有四组 data 这样。那就 Intel 来说的话，就是一些像 SSE 啊，然后放大太多就跳掉。搜寻一下 SSE 啊，然后 AVX 啊之类的。那当然你在 ARM 上面的话，你就打 ARM，你用。它一样，你就可以看到它相关的 CMD 的指令，对 ARM 架构，然后你用，对，你可以自己看一下。然后这份讲义我稍微
就先讲解到这边。那它的参考资料可能就比较那个更 precise， 就是 precise detail 一点。同学有时间的话可以参考。我建议还是先把上面看过一遍，就是真的看完看过一遍比较重要。那再来就是第二份，第二份参考资料的话，就是我们的 prefetch 重头戏 prefetch。为什么说这是重头戏呢？就其实这几周啊都有，哎、欸，不是这几周，就这几天都有同学问我说，就机器来说，哎、欸，计算机组织啊要怎么做复习啊？我没有学过，我要去哪里复习啊？其实 OCW 上都有啊，就是计算机组织那个不同老师开的，李一朗老师啊，或是那个清大的黄婷婷老师吧。我想一下是不是黄婷婷老师？对，清大的黄婷婷老师啊，对。不过我个人是比较喜欢陈天赋老师上的计算机组织啊。那很可惜，陈老师的计算机组织没有在 OCW 上。那所以我们来看一下 prefetch。陈天赋老师是 prefetch 做 prefetch 领域的高手中的高手。我们来看一下这份那个 prefetch 的资料 ，Ctrl F 一下，陈，直接拉到 reference。这份里面就引用了两个老师的，一份是1991年的论文，一份是1994年的论文。对，这个是老师啊，陈天赋，然后这个是老师的老师。那当然 prefetch 非常重要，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没办法用这份讲义来跟大家做讲解，我先偶尔举个简化版的例子来为大家讲解一下。看一下这段程式，这其实是很简单的 for loop， 就是比方说大一高中生都知道这段程式啊在做什么。那你如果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假设好了，你的 data cache 是一个8KB 的 array map， 那你每个 block 有16个 byte， 那你今天 array A 跟 array B 每一个 element 是8 byte， 所以说你想想看嘛，我一个 element 8 byte， 所以我一个 block 可以放两个 byte， 两个 element， 那总共有A 是3个 row， 然后0到99嘛，所以是100个 column。 好，那 B 的话反过来就是有一样三个 column， 然后这边有0，然后跟1，所以是0到100，所以是101个 row， 三个 column， 这样有那么多个 element， 然后总共有 8KB， 它到底可以放几个 element？ 大家算一下之后，看说到底会不会 cache miss。那同样，你会 cache miss 的话，在这个情况下，应该有多少个 cache miss？这其实还蛮好思考啊，因为你这个是 A 是三个 row 嘛，短短的三个 row， 然后100个 column， 所以它每次读两个，变成第一次读的时候 cache miss， 第二次读的时候不会 cache miss， 所以变成100个里面就有一半会 cache miss 这样。那 B 的话反过来，因为它是那个变成 row 跟 row 在跳，那 row 跟 row 在跳变成它每一次就会都有一个 cache miss 嘛，因为你第一次读的时候就要读两次，然后就 cache miss。 对，所以说你今天如果用 prefetch 的方式， prefetch 就是说我事先先把你到时候要的 data 给放到 cache 里面。好，那当然它又有分说你要放到哪一层的 cache， 那放到哪一层 cache 以外，你还有分说你是 hardware 帮你做这件事还是 software 帮你做这件事。在这份讲义里面都有讲到 hardware prefetch 或是 software prefetch。 那当然我们比较会讨论的地方是，就是未来几周让你用程式实做会是比较偏 software prefetch 的地方。对对对，大概讲解到这样，不要耽误大家太多时间。所以说这礼拜的作业其实没有很困难，就请大家去读复习各式各样的文件，然后新增一个笔记。我稍微再提醒一下怎么建立笔记好了。你就一样嘛，右边按个新增，你就可以有一个新的页面了。那你新的页面你就打说，我没有规定啊，
看一下规定的部分，偷看一下规定。规定是说，请你用这个2018 Q1 Week 2 Homework 作为标题，那你就标题就打这样。然后我也规定说，你这边要用 contribute 这样，这边要写 contribute，这边 contributor 在哪？这里，请你直接复制这段，那你就写上你的名字，像我叫刘亮谷。那就是这样。那当然，下面就是你自己的笔记啊，像你可能说哦，硬体规格之类的吧，然后就把刚才那个你 LSCPU 啊贴上去，就把这段贴上去。好啊，贴上去记得哦，我们有要求一件事情是说，你像这种文字的内容，请你不要截图贴图片，请你用像这样，就是文字的方式做贴上。那当然，它这个 Packaging 你可以选嘛，选的话是 Shell Script 之类的，它就会有一些 Syntax Highlight 出来。那一样，你打，假如你打的是 C Code 的话，你一样可以写个 C like 啊，你加个等于的话，它就有行数，你可以看到右半边就有行数这样。那同样，缴交方式就是请你在下面做新增栏位，你自己的名字、开发记录的连接、GitHub 的连接。那你会说，这样别人都可以看到我的东西怎么办？我们认为互相学习才是最好的，就是进步的方式。所以说，请大家，不要害怕那个分享。那但是我们认为就是，你的开发过程是很重要的，你不要今天就是我看这个 Hackathon 它都有那个啊，就是 history 修订版本，我不要说我今天助教一点开奇怪，你怎么一下子就几万行程式码就出来了？这个我们不接受，对，我们不接受这种事情，一定是步步累积的。所以说，第一次检核填是在3月7号课堂之前，那你当然越早开始做，评分就越高。简单说，你可能现在开始做，然后助教就是无聊的时候、累的时候就上去看一下，发现你有在写作业了，就稍微帮你下一些 comment，然后印象分数就会高。这样好，那反过来说，如果你都没有写作业，然后在第一次检核点的时候你的进度不够的话，我们可能要就是跟同学讨论一下，你是不是不适合选修这门课程？对对对。那所以说，那个进度很重要，然后开发过程更重要。再来就是，我们鼓励同学就是参考资料，然后可是你有参考资料，你一定要加上 reference，对，然后不管是同学互相的资料，或者是说你网络上看到资料，你都要加 reference。不然，如果我没办法认定这个出处是什么，然后又不是你自己的话，我会视同你是抄袭，那这样可能就是零分计算。对，然后作业区在下面嘛，如果不会的话，我稍微 demo 一下，就是一样，最简单的方式这边 copy paste，然后自己写流量谷。然后这个开发记录，你就把刚才的这个共笔记得点选发表，点选发表之后贴上，在这里你就把它贴上。那 GitHub 一样，到自己的 GitHub 页面，到自己的 GitHub 页面，然后 copy，然后贴上，贴在后面，就这样，这样就完成了。然后你缴交就是说你就一直编辑就对了，反正我每次就会上去看，然后就会给你 comment，所以不是说你最后一刻才把它全部贴上去，这样是不行的。好，大概我想想看，理论上大概我们今天讲解就到这边，如果有问题的话，欢迎大家到那个讨论区，到讨论区。
就是互相同学们之间认识一下，然后讨论讨论。那讨论区的话，就是请你们在这个 week two homework 的下面这边做继续做编辑，不要写到 lab one 这边。lab one 是 lab one 专用的，那以后也会新增 lab two，然后以此类推。好，大概今天的讲解到这边，谢谢大家，大家辛苦了。